今天又要给一批小鸽子戴脚环，这是早几天，然后查的时候都把编号、出壳日期写上去了。今天给它套起来，上面是有46号笼，这个可以套，应该可以了吧？出壳日期这好几天了。这是单只，这个可以了，刚好有一个单只的脚环。下来，下来。55号笼的，哎呦，好，55号笼的可不能忘了。还有57号笼的，今天也可以套。30号笼，这个有点小哎。30号笼，我不知道朋友们有没有听说过贝弗尔的血统？这个红二线，它还是贝弗尔高辈分的后代，也是500公里飞的，但没拿很好的名次啊。因为是迟归的原因，他就没有打得上那个4关赛，拿过来留种的。是500公里迟归了属于，但给他配的一个是很好的血统，4关赛的鸽王。贝弗尔的这只鸽子是撞伤了才迟归的，这一对应该还小，这个是咱家28号主血，咱家的主血配的那个30号配的那个四关鸽王，身上都像锯齿一样的撞的，就所以说跑得太快，但他没有撞的像贝弗尔一样撞的那么狠，贝弗尔直接撞残了，比赛期间就没办法上。我大哥说这个留种特别的好，这边就先不带了，别能漏下来。还有一个是什么54号在这里，有点小，有一个偏了，喂偏了，因为就一个母鸽子在喂，公鸽子让我给隔离起来了，让它拆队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